这个时候问安是格外具有意义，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谢谢，我们可以在这边聚会是一件感恩的事情，然后也是第一次我们就是一起戴口罩聚会，对，看一下左右，去，对，用眼神问安一下，感谢神。好，那要跟各位先分享，因为疫情好像在欧洲有很快的扩散，所以我们有一些因应的措施，像昨天晚上和今天早上跟同工会们有一些讨论，也把一些初步的声明发在网络上面。那今天我们会在开会讨论，就是想说未来的因应的策略可以怎么样来因应这个聚会的方式。也请大家为这个代祷，然后我相信在这个时候，虽然看起来我们没办法像跟以前一样可以更亲密、更自由的聚会，但是我相信神一定有美好的心意在我们当中。那刚刚我们在一起祷告的时候，好像也是求神在这个季节里面更多的去亲近神，因为当我们更多的看神的时候，我们心里面会有盼望；但是当我们更多的看这个地上或者是网络上的资讯，你越看就越没有希望。越看会越郁闷，对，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第一个很重要是更多亲近神，第二个更多的去关心你周围的人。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要学习的功课，就是看起来好像环境不容易，但是我们更多的去关心你周围的人，给你父母亲一个问候，或是关心在这个城里面的弟兄姐妹，或者是你的好朋友，去问候他。你知道现在人心会怎样？会慌乱，对不对？但是我觉得神儿女，我们要活出一个不同的风采，好像在黑暗当中有那光，一点点光就好。你只要一个问候，搞不好他都觉得很温暖，说哇，这个时候有人带来这样的问候，真的是很好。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让我们更多的亲近神，也更多的去关心人。那我知道在当中，可能有些年长，他们现在可能不一定出门，所以你的小组里面如果有年长的，可以问问看是不是有什么帮忙，或者是有什么需要。倘若没有办法个人的话，就是让教会知道，好不好？我们看怎么样在这当中互相的扶持。那我相信神有很美好的心意。对，那今天我们要看的是最后一讲以西米。那我在预备的时候呢，我在网络上面有看到这个画面，跟大家分享。好，这个是在哪里呢？好，大家是美国国会的认罪祷告。上帝，请原谅我们。我觉得这个照片蛮特别的，就是这个像一个强大的国家，对。但是我们在神的面前，真的是我们需要谦卑。那好像在3月15号，川普就定的是一个国家祷告日，特别为这个祷告。然后他们在国会当中也为了他们的国家，然后求上帝赦免我们。你知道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需要来到神的面前。然后之前也跟大家分享，我们开始30天的祷告，其中一个是就是为全球的疫情祷告，求神医治，对人心说话。我相信上帝在这个特别的时候，一定会对我们说话。一定会对教会说话。我们在启示录里面，我们清楚的看见，神会对教会说话。凡有耳的，就应当听。我想说，当然每个人都有耳啊，对不对？但是圣经这样写，一定有它的意思。有的时候我们有耳，但是我不愿意听；有的时候我们有心，但是不愿意开。所以我相信，在这个时候是要打开耳、打开心的时候。看看在你圣经在读当中，或者是在跟弟兄姐妹一起祷告当中，是不是神有给你一些感动，然后把它记录下来，记录下来，然后再次带到上帝的面前再来祷告。所以我想在这30天当中，我觉得鼓励大家更多的进入到你的内室里面，然后祷告，记得通风。好，今天我们要进入到第三讲，就是分别为圣。将生命献给神。我们在前面看到了，以色列人跟随着尼希米回去建城墙。那城墙可以代表是什么意思呢？如果应用在我们生命当中，可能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我们的身份，对不对？
来代表我们可以以做或不可以做一个分别，对，也代表一个保护。所以你的城墙越清楚，你越知道说什么是你不要碰的，什么是你可以拥有的，什么是你的界限，什么是你的保护。你是否清楚你的身份呢？在这个当中，我们想想看，我们在神里面是什么身份？有没有人可以给我三个号？我们在神里面的身份是什么？儿女，阿门。我们是神的儿女，对不对？我们有一位天父，还有呢？祭司，对，我们为了代求，对，来到上帝面前献祭。还有呢？再一个，先知。啊？神也是我们的王，对不对？我们是他的百姓。我就在想说，哎，神是我们的父，神是我们的王，对，那我们叫父王啊，父王就是我们的神。我们跟他一个很特别的身份，他是我们的父，他们也是我的王。他也是我的王，他也是我最好的朋友，然后我们也是他的百姓，我们是他的工人，我们被他差遣一起跟他同工，他是我们的好朋友，他将一切所知道的都告诉我们。所以在这当中，我们有好多的身份，我们需要不断的去宣告。而在这边，我们看到从第十章，尼希米，然后以斯拉在讲神的话，他们来到神的面前，然后他们就认罪，他们就喜乐的庆祝祝棚节，然后他们也来到神面前敬拜，然后于是，在第十章开始，他们就来到神的面前立约，然后在这个立约，我们刚念完的经文，我大概分三大类，第一个就是他们在婚姻家庭分别为圣，然后他们不与外族通婚。那在尼希米的第十章30节这边就看到说，并不将我们的女儿嫁给这地的居民，也不为我们的儿子娶这地的女儿。其实在这个时代，这个通婚或者是跟异族跟别的国家有这个婚姻是蛮平常的，对不对？可是在当时候却是一件很严肃的事情。为什么严肃呢？因为神不允许，对，这个是神不允许，代表说异地他们有不同的信仰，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上帝很在意的是他们的信仰有没有混杂。其实，在旧约里面，你看到说，你上次看到上帝，我们现在穿的衣服有没有？我们现在穿的很多衣服都是有混纱，对不对？有时候什么人工纤维啊，什么透气啊，运动凉感衣很多都是用混的。但是在那个时候呢，其实上帝要以色列人不能穿混，为什么呢？其实他有一个属灵的预表，他要我们在信仰上面单一纯洁。我们跟神的关系也当如此单一纯洁，所以他很希望他的百姓用他叫大名赎回来这个百姓，不要再去做他们列祖从道出车的事情。所以他们在信仰上面，上帝很在意的是，是说我们对神是很单一纯净。然后想想看，我们自己也是一样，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是愿意带着一个起初的爱，单一纯净，就像小孩子一样来到神的面前，这是上帝很喜悦看到的。所以在第一个，他们在婚姻家庭上面，他们说我们要分别为圣，我们不与外族通婚。第二个呢，他们在时间管理上面分别为圣，在这31节我们看到安息日提出来了。在旧约里面，安息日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如果不守安息日的，甚至会被怎样致死，是非常严肃的事情。我们现在的这个时代，我们可能很难想象，哎呦，这么严重吗？有这么必要要这么大的这个要致死吗？但是你知道，上帝要让人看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第七天他怎样休息？上帝需要休息，我们人更是，我们是上帝所创造的，我们需要放慢脚步。所以弟兄姐妹，我知道现在疫情不容易，也有可能未来的聚会也有些调整，
但是我们是不是定义我们一个礼拜一定要分别为圣时间出来？我觉得这是一件很严肃的事情，因为上帝不要我们一直为我们世上的工作一直忙碌，好像没有安全。上帝不要我们每天过着一样的生活而忘记，哎呀，有一位神。上帝不要让我们每天在担忧一些事情，但是忘记啊，有一天我会离开这个世界。我在担忧再多，世界不会因为我担忧变得完美。上帝要我们放慢脚步，抬头仰望天。常常我在看星空的时候，常常我在看云的时候，我不知道我心里就会有一种说不出来的舒坦。最近比较少去到那个沙科沃去踢球，就跟玄胜去我们旁边的大操场踢球。因为我觉得踢球一个好处就是除了锻炼身体，我还可以抬头仰望天。弟兄姐妹们，当你郁闷的时候，不要忘记抬头仰望天，去看看上帝。上帝创造这个安息是为了我们，不是说我们要去为了安息，我要。很好像宗教似的，哇！我一定要去，不去的话，我就会怎么样？就被人说啊，你怎么没去教会？有这种人的压力？不是，我们不要这样子有人的压力去受安息，而是我们看到上帝设立这个安息日是为了我们好的缘故，让我们打破好像每一天的这个惯性，有一天可以放慢脚步，然后去默想神。啊，有弟兄姐妹问我说，哇，这个要守安息日很难嘞。什么都不能做，对不对？什么都要去思想，要去读经，那不可能啊！我有家庭，我有孩子，我怎么能够守这个呢？其实我相信上帝看重的是我们的哪里？是我们的心。那你刻意，当然你分别为圣出来半个小时、一个小时，或者以后如果我们有线上聚会，你分别时间出来，我相信上帝是很喜悦的。你做别的事情，你炒菜。你也可以把它当成是锵我在敬拜神，不是神。你也可以带着一个不同的心态，对不对？放在前面，我在这边一日三次服侍主。对，你也可以给自己有一个不同的心态。当你在带小孩子的时候，也可以用不同的心态。哎，今天我们做些不同的事情，好不好？我们先啊，不要再做啊之前我们啊功课的事情，我们做一些好玩的事情。那个主日学这礼拜老师教你什么啊？我们要不要一起去看一看经文在讲什么啊？或者我们去户外走一走啊，看看大自然创造好不好？然后最近我就去我们家对面那个有很多红色屋顶，听说那个是动物医院，我们就在外面看看，哎，都没有动物啊，我们就走进去里面，哦，原来真的里面有马哎，然后突然叫一声，我们就吓一跳，真的有一匹马在里面，而且还不止一匹，好多匹。对，然后我们就去看看动物大自然创造，所以其实这是很有意思，跟你的孩子做些不同的事情。那我相信在时间的管理上面，上帝要我们去分别为圣，也是要分开来。另外呢，在金钱的部分呢，上帝也要我们分别为圣。当我们看到在祭司、利未人和百姓，然后都遵守十分之一的奉献。也将每年一次的这个奉献带到神的面前，还有将这个祭物需要这个财的部分都带到神的面前。上帝也要我们在财务上面分别为圣，该属神的我们就属神，然后上帝要赐福我们的，我们就好好的享受。其实，在这个奉献当中，我们有好多好多可以聊，因为这是一个基督徒很基本的生命。有的时候有人问我说：“牧师啊。”那我这个是要奉献，好像看起来是很不容易，他要一笔钱拿出去，哎，一定要这样做吗？那我可不可以用别的方式取代？对，我相信上帝最看重的是什么？我们的心。对，所以我相信你一定知道你可以怎么样回应上帝的话，你一定知道你可以怎么样回应上帝的话。上帝很喜乐我们带出手的果子来到神的面前。甚至带头生的来到神的面前，我不知道你在这个地上第一份的薪水，你是交给谁？好，你们可以想想看。我可以相信，当你第一笔薪水如果交给你的父母亲的话，他应该会非常高兴，对不对？他应该是非常喜乐，即便你给他的也许不是很多，但是他会非常高兴。
就好像我们现在跟孩子们，我们也开始也给他们一些金钱管理的概念，小孩子他们懂。所以当你学习在这一些事情上面尊荣那祝福你的神，看重祝福的源头，而不是定睛在祝福本身，你会发现你跟上帝的关系好像更多的亲密。你知道这一切都是属于他的，他让我成为好的管家，我要来好好的管理上帝给我的钱财，然后该属神的我就分别出来。所以在这当中，百姓们知道这一点的重要，所以来到神的面前立约。所以在这三方面，我们看到在第四章，在婚姻家庭、在时间管理、在金钱管理，他们都分别为圣，为的是一个目的，就是什么呢？我们一起念好不好？这边下面十章的三十九节，好，请。这样我们就不离弃我们神的殿。这样我们就不离弃我们神的殿。所以他们来到神殿说：“我们这样做，我们就不要离开你，我不要离弃你，这是我的殿，我的家，这是我跟上帝敬拜的地方。”所以这边有一个很积极的意思，他们要跟神的殿在一起，百姓们立约遵守律法，将自己分别为圣。但是很有意思的是，当我们在往后看的时候，你会发现以色列人就怎样离弃神的殿。然后多比亚这个贵胄，我们看一下十三章四到九节，好不好？我们拿出你的圣经来，我们来看发生了什么事情呢？十三章。我们来读四到九节，好，那我先来念，那请大家帮我念单数节，好，十三章四到九节，先是蒙派管理我们神殿中库房祭司以利亚时与多比亚结亲，便为他预备一间大屋子，就是从前收成素祭、乳香、器皿和照应奉祭地位人和他们的守门道五谷。好，大家都有看到圣经吗？有翻到或滑到。好，那第六节，那时我们在耶路撒冷，因为巴比伦王亚达薛西三十二年，我回到王那里，过了多日，我向王告假。我来到耶路撒冷，就知道以西亚十位多利亚在神殿里预备物资的那间。我甚恼怒，就把多比亚的一切家具从屋里都抛出去。吩咐人洁净这屋子，遂将神殿器皿和祭司箱都搬进去。我见利未人所好，到这边就可以了。好，所以你会看到说，我在这边，当尼希米那时候在耶路撒冷啊，不在了，他回到。九镇，再回到他的往那边去到九镇，然后就发生了这样的事情。所以大家一来到耶路撒冷，一看，哇塞，原来这边要放祭物的这个这么神圣的一个库房，竟然是谁去在那边住呢？哇，多比亚，对，怎么可以这样呢？那他看到之后就吩咐人这样把他的东西都这样抱出去。有时候想的画面觉得蛮有意思的，把他家具进去，然后开始亲亲。踢出去。我们看到在新约里面，耶稣在圣殿里面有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看到人在买卖，对不对？他说：“我的殿应该怎样成为万民祷告的殿？你们怎么在这边做起买卖呢？”对，所以他就怎样把这个屋里面的东西都抛出去。多比亚在神的院中的大屋子里面，同样一个原则，没有这样分别为圣。这是神的殿，神的殿是为神。的同在还有献祭所使用，所以他们没有分别为圣，所以尼希米来就往上做这样的事情。然后另外一个人就是我们看无人攻击利未人所当得的份，在四十四节到四十七节，好，我们来看，好，我们先来看十二章四十四节到四十七节。好，那有翻到的话，我们一起念，请。当日派人管理库房，将取祭、诸走之物和所取的十分之一，就是按各城城比例，按照律法所定规的给祭司和利未人的份。
到他们要攻击利未人在神殿当中他们所摆上的服饰，攻击他们。但是在十三章的十节到十三节，当他回去一看说，说、没有人去攻击利未人当得的份，然后他就斥责官长说：“为何离弃神的殿呢？”所以又帮助他们在财务上面再次的分别为圣。另外呢，我们看到另外刚刚看到说安息时间上面，我们看看发生什么事情，在十三章的十五节到第十八节。好，我们也一起来念十五节到十八节，请。我见利未人。好，那些日子我在犹大见有人在安息日榨酒，干饮而滚。活在驴上，又拿酒、葡萄、无花果和这样的担子，在安息日搬入耶路撒冷，我就在他们卖食物的那里警戒他们。又有非罗人住在耶路撒冷，他们把驴和各样货物运进来，在安息日卖给犹大人。就是这犹大人会就说：你们怎么自己这样？犯了安息日呢？从前你们列祖岂不是这样行，以致我们神使一切灾祸临到我们和这城吗？现在你们还在安息日，是愤怒耶和华临到以色列。所以在这边看到，当尼希米离开，他们在安息日又开始手痒要做生意了。以色列很喜欢做生意，他们也很会做生意。然后在这边就看到说，哇，有推罗人啊来到这个耶路撒冷打鱼啊，把各样的货物运进来。对，那这个可能是鱼干啊，因为推罗在海边。那其实以色列人他们要自己吃，就在加利利海捕鱼不就好？但是那种他们从远方运过来，应该就是鱼干之类的。所以他们就哇，在那个地方做起交易买卖，在城门口那边。但是尼希米看到说，哇，这个事情，我们应该要分别为圣，我们应该尊主为大，我们要敬畏神。所以呢，就是安息日前一天，我们在往下看的时候，大家之前如果有读过这个尼希米记，就知道他就开始在这个尼希米的城口警戒他们，甚至告诉他们来做生意的时候，不要在这边哦，你不要看我把城门关起来，在外面搭帐篷，然后等到城门开了，或者是伺机而动，你们不能再这样走，如果再这样，我要打发你们，赶快离开这个地方。所以尼希米也很认真，然后在这个安息日我们要去遵守它，然后归给上帝。所以在这边呢，他们之前跟神立约，但是当尼希米不在的时候，他们又开始不守安息日。所以我真的发现，其实领袖真的很重要。那真的求神帮助我们，当我们所在的地方，尤其是你是一位领袖，让你发挥出上帝给你的那个影响力。你会发现，其实这真的是一件神托付给每一个领袖很重要的事，对吧？带下上帝的影响力在你所在的地方。所以安息日啊，他们看到有不守的啊，有重新的恢复。那至于我们刚讲异族通婚呢，也发生的事情在十三章的二十三到二十八节。好，我们来看一下十三章的二十三到二十八节，好，请。那些日子，我也见犹大人娶了雅什夫、亚伦、亚亚的女子为妻，他们的儿女说话，一半是雅什夫的话，会说犹大的话，所说的是照着各族的方言，我就斥责他们，咒诅他们，打了他们几个人，打下他们的头发，叫他们指着神起誓，必不将自己的儿女
成为这个三巴拉婆罗人的女婿，所以他就把他砍出去。那个以斯拉，当他听到很难过的事情，就拔自己的头发。当尼西米遇到这样的事情，就去拔别人的头发。这是两个完全截然不同的领袖的个性，对，但是都同样的敬畏神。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说，他再次去面对百姓同婚，他知道这个问题的这个症结点就是在于信仰上面会掺杂，然后甚至他也讲说，以前所罗门王这么大的一个王，这么有智慧的王，但是娶了好多好多外邦女子，所以呢，这个信仰上面就开始掺杂，开始混杂，所以他就开始去处理这件事情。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尼希米在这些章节当中，他让我们看到，真的是我们需要不断的分别为圣，将自己带到神的面前。因为在这个世界上面有太多的消息，太多的潮流，太多的资讯，但是求神帮助我们要保守一个单一纯洁的心，在这个时代不容易，但是求神帮助我们不断的将自己献在神的面前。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去做几件事情，其中一个是重新省察我们自己的城墙。我们刚才讲到说，在尼希米他带领百姓回去重建城墙，百姓就按着他所在的位置前面那一段来修理城墙。所以我也想要大家可以想想看，你是不是知道你的城墙，你是不是明白你的身份，你是神的儿女，我有一位父在天上，你是神的祭司，为地上的人代求，为他们代祷，你是神的子民，你知道你的城里面有一位王，当王在了我们就不用担心，你是神的朋友，你知道神的心意，他会对你显明他的心意，你是他的管家，按照上帝的心意管理他所赐你的一切，你也是上帝的工人，去做上帝要你做的事情。所以你是不是清楚你的身份呢？另外，你是不是知道你这个城墙的破口在哪里呢？这很可能是什么被误会或者是伤害。你知道，当我们被误会、当伤害的来到的时候，我们没有去处理，我们都想说时间会淡忘，但是有的时候并不是这样子的。有的时候，我们好像看到这个结痂的伤口，但是下面还有一些发红，我们需要去处理它。我们需要来到神面前说：“神啊，我这个地方痛痛，你来医治我好不好？”你需要来到神的面前，很诚实的跟他讲你的感受、你的过去的经历，带到神的面前，让他来医治。如果你可以对一个你所信任的人分享，彼此代求，那是更棒。因为在雅各书看到，当你们互相代求，你们就可以这样的医治。所以，看看我是不是伤口在哪里，我是不是心中有一些不属真理的信念，那就是谎言。比如说，啊，我一定要努力工作，我才能够过活下去。其实我们知道不是这样子的。我成为神的儿女，我工作不是为了如果不工作就活不下去，而是当我工作的时候，我在荣耀神；当我在工作的时候，好像回到在伊甸园亚当的时候，看着天上的飞鸟、地上的走兽、海里的鱼开始觅米，那样子的带着创意、带着热情来服侍神，来管理这世上的一切，你是不是带着热情来工作呢？而不是说好像一直感觉我不够，我不够，所以任何家人都去加班。我相信那样子会一点一点偷走我们心中的那个安全感。所以你心中是不是有任何不属真理的信念？它是不是悄悄的隐藏在某个地方？这个可能是你的伤口，可能是这个城墙的破口，你需要带到神的面前。是不是有些内在誓言呢？内在誓言说：“我再也不要看到这个人了，我再也不要跟这个人交往，我再也不要、跟他做任何一件事情。”有的时候我们会有这样子的内在誓言，但是我相信上帝也要带到神的面前，这不是属神的，他会成为我们生命的一个捆绑，知道吗？当我们没办法饶恕一个人的时候，我们好像就是抓着他不放，抓着他不放。其实最后不自由的是我自己，因为这个饶恕的原文有一个意思，它就是抓住，或者是被抓住。当你去抓住一个事情，或者是你被他抓住，其实你就是绕着他走，你的生命没有办法再往前跨一步。但是其实我们说，我很期待对方跟我讲一个道歉。有时候我在处理孩子的时候，他说啊，他要跟我道歉，我要跟他道歉。
对啊，我们要学习去道歉，没错。但是其实在神儿女上帝的心意是，我们饶恕是因为神先饶恕我们，不是因为他已经跟我道歉了，而是因为神先饶恕我们。那我们是神的儿女，我们也效法我们上帝所做的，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很深的功课，但是却可以让我们得自由的一个功课。追随世界的潮流，我们知道现在资讯很多，可能我们说啊，这个好棒，这个好棒，但是有没有一点点慢慢你在信仰当中掺杂了世界的价值观在你里面？我觉得这个要很小心。如果有，我们要带到神的面前，说求你把这个拿走。有的时候不一定察觉啦，知道吗？有时候不一定察觉，但是怎么分辨假钞最快呢？就是常摸真钞的人。所以当你不断的读经，或者是参加聚会，或者是弟兄姐妹分享，哎，有时候都给你一些亮光哦。那礼拜五参加小组，我们在分享的时候就有姐妹在分享，然后另外姐妹说哇，太好，经理这样分享，我也有得到。对，本来是一件好像遇到了一个很倒霉的事情，但是跟他分享要感恩，然后为什么要感恩？他觉得哎不错，我觉得好像对他这个提醒。所以呢，这个也是我们可以在这个季节去想想看，你的城墙有没有一些破口的地方？你是不是正在害怕一些什么呢？害怕面对谁吗？有可能哦，我们有可能因为他讲了一些话，他可能没有那个意思，但是你会对他的反应开始有惧怕，或者你曾经被他伤害过，你是不是害怕面对某人呢？是不是害怕面对死亡呢？我觉得这个时刻其实会让我们去思考很多大问题：我为什么生？我为什么死？我活在这地上的意义和目的是什么？因为当我们在之前不断的去追求我们的计划、我们的想象、世界的潮流，可是当面对到这样子的疫情冲击的时候，其实我们会想到很多很多的问题：我为什么活在这个时刻？这个时刻在神的时间表是在哪里呢？是不是接近了末后的日子呢？我现在在做什么呢？我未来会去哪里呢？如果这地上是我寄居的，我应该带着什么态度来面对它？你会开始面对很多很多的大的问题。所以我们是不是在这当中我们害怕什么呢？害怕失去吗？是不是有些东西抓得很紧，很怕失去，没有它就没有安全感，害怕改变吗？你愿意拥抱上帝在你生命当中不断给你的一个新的季节？我愿意拥抱它，我不要好像一直抓着过去不放，我愿意跟随上帝一步一步往前走。我害怕失败吗？其实有的时候失败是很好，让我们学到很多很多的，不一定要每一件事情要在你手上要按照你的想法成功。有的时候你发现哇，失败了，反而来到神的面前，我们更懂得谦卑，更知道他掌权。有的时候失败其实隐藏了祝福，所以这些都有可能是我们墙的破口。你是否有看见？你是否知道？弟兄姐妹，如果你有感受到我刚才讲的这个部分，可能你脑海当中飘过，哎，我好像有一点这个。那也许上帝让你看到，他要跟你一起开始动工，把这个墙修补起来。弟兄姐妹们，如果你愿意开始修你的墙，耶路撒冷的城墙就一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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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修好，因为教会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当我们祷告说教会要建墙，当我们祷告说求神来医治我们教会。当你愿意先把你自己的破口、你自己的伤痛带到神的面前，我相信上帝就已经在一步一步在医治、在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我想请敬拜团可以上来祷告，再来预备，我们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祷告。你可以闭上眼睛去思想，或者是你看荧幕也可以去思想刚刚牧师所讲的这一切，你是不是有一些是你有感觉到我这个地方的确需要带到神的面前来处理它，求神来医治它。我相信上帝让我们看到就开始了一个动工
他动工，他是信师，他不会做到一半不做。他既然动工，他又会完成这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在这个大水泛滥的时刻，在这样疫情的冲击下面，我们需要去省思一些大问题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需要好像一种警铃这样摇动我们，突然说：“哎，有些事情我需要再重新的看一下。我现在过的是一个怎么样的生活？我现在在的是一个怎么样的时刻？我明白吗？我的身份是什么？我是否明白？”有好多时候，可能平常日子我们不会去想这些事情，但是在这个时刻，也许上帝要对我们说话，还要帮助我们预备成为圣洁、毫无瑕疵、做我们的那个灵，来迎接耶稣基督的再来。弟兄姐妹们，教会就是我们每一个人，教会不是外面的建筑，教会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真实的在他的面前做这工程。圣经说，若有这工程是做得好的，经过火炼会存留的主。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与神同工。所以如果你有刚刚有想到一些事情，想到你的生命有些破口，我想邀请在这个时候带到神的面前，很诚实的带到神的面前祷告，我求神在这个部分是不是有一些惧怕，是不是有一些沮丧，或者是 失望，我愿意带到你的面前。主啊，求你帮助我，我是不是没有办法饶恕，主求你帮助我。主啊，即便那人可能还没有跟我道歉，即便他对我做的事是不对的，主啊，但我愿不愿意来到你面前说，主啊，你饶恕我，我也要放手。好，我们就都来到神的面前。先生自己。